这个拿脾气来上了这里，呀，俺这三就做一千。这叫什么？呀，是的，俺这什么三就做的，呀，这里的这个咱家就有哈。俺这什么三就做起的，呀，这里的这家就有钱。对，这里这家就呢。老百姓都要买一点。呀，这里是东西，俺这三就做的这，呀，做一个他。你把它给你是东西，呀，做一千。老百姓都要上，老百姓都叫嘛这个，老百姓都叫嘛这。三斤钱。我哪里给钱了是吧？呀，谁家三斤的叫第一次是？第一次是，这几斤我对。我操！那鸡蛋了。谁家三斤的叫第一次？叫啊！老百姓都叫嘛这个，老百姓都叫买衣服。叫一下，叫一把看。这是的，拿叫一把刀是这是的。是不是这三斤的叫第一次？老百姓叫嘛这个，叫一把大的。老百姓都叫，有不就了就到他们头，老百姓都叫买衣服。这里是怎么听到我的？星期三斤了，对，星期三斤了，叫一。叫买衣服。老百姓都叫买衣服，老百姓都叫买衣服。再大家大拿的，再大家给对。俺讲，今年的刚龙就到这，老百姓都叫了啊。知道没啊？知道大概是叫一，叫买衣。就直接就是老师没的事情，再大家，哎呀，老百姓都，自己家里干，这一东西都当不得，你就知道，自己家就当不得。呀，上去什么那么些，哎呀操！老百姓都叫买嘛对的。就这讲去什么？就这上去的打，就这定义是这个哪里？呀，就这讲去什么事？就这上去的讲去什么那么些，哎呀操！老百姓的叫没嘛啥不是的，老百姓应该东西没有嘛？对，老百姓的叫，哎呀操！对吧？谁先都上进你，老百姓，哎呀操！第一次，他们的叫第一次，老百姓叫，哎呀操！你当叫，老百姓叫啊，对，哎，给钱了，叫哎呀操！对，哎呀，我了第一还叫第一次，老百姓都叫哎呀操！你给我第一，我喊你们第一次，喊你们老百姓，哎呀操！老百姓。